感谢主，在耶稣爱香港运动推行到今日，关爱牧灵中心呢，教会呢，一路都将耶稣的爱带到社区当中。而在9月3号中秋节前的日子，教会超过100位的弟兄姊妹呢，同心将耶稣爱香港这份的祝福继续带到香港的不同地区。鼓励大家在接下来的日子继续连同小组或者家呢，同心祷告，关顾身边的人，亦都可以在小组啊、屋企人的聚会里面啦、社交网络平台等等的群体，分享大家祝福人的美好见证。大家可以用以下的 hashtag 在网络社交平台分享。感谢神，教会的冷气工程在9月1号已经正式展开了。而在上个星期日的下午，我们教会的行政部同工联同一众的义工和我们管理公司的同事，在四楼的平台我们的冷气机组外围封上一层安全的保护网，是去确保在施工的期间不会影响到平台的使用者和确保他们的安全。虽然当日天气很热，大家都汗流浃背，但是我们都众志成城，很快就完成了封围网的行动。我们很感恩，愿神亲自的保守和带领。9月1号中央冷气工程开展后，其中一部制冷机会暂时停用，过渡期间礼堂温度会比起平时没那么冻，请弟兄姊妹见谅。9月中旬，礼堂面向 LED wall， 右手边位置会搭起棚架，该区域会暂时不设座位，礼堂的座椅会重新编排，崇拜时请弟兄姊妹根据司事员带领安排入座。由于最近香港疫情感染数字稍微上升，都有个别弟兄姊妹和他的家人确诊，所以今个星期教会已经作出了全方位的消毒，确保弟兄姊妹有一个安全的环境参与聚会。消毒范围包括了教会礼堂、荣耀楼、马可楼、梯间范围和扶手二楼和三楼全层，还有公众位置。求主保护大家的身心灵健康，蒙天父的保守。哈哈 ，Leaf 嚟紧即将会搞一个新的活动，叫做开学超一超。开始了新的学期不紧要，超一超带你送下先。等我哋捉紧夏天的尾巴，插足电再迎接新学年新挑战啦。内容就有敬拜、游戏、分享、减压、感乐。时间就在9月17号下午3点至5点半，地址就梗系喺基督教复兴教会嘅荣耀楼啦。欢迎大家踊跃参与，仲可以带埋你哋嘅新朋友添。如果有任何嘅查询，可以揾 Alan 实习传道。感谢天父，今年 Revival Kids 暑期活动顺利完成啦！篮球班每日都有好嘅天气，而琴键班、爵士鼓班小朋友上堂都好开心啊，亦都收到家长对老师嘅赞赏。感恩老师和家长一起努力，为未来的敬拜队作出准备。在今年10月15、16号就是我们弟兄经历神营会，各位渴望去经历神在生命里面得复苏得刚强的弟兄，请预留时间参加复兴教室下半年课程，现已接受报名。课程包括认识及运用属灵恩赐、活力小组生活、新约教会纪律、恋爱、婚姻与家庭。另外，网上课程新增基督徒价值与实践、创世纪。其他网上课程持续收生，请踊跃装备，为主发光。2022年士罗圣经学院9月10月的课程有系统神学义、新约中览。课程会以普通话及 Zoom 上堂，每科费用400元，报名请向家长查询。弟兄姊妹的奉献可以透过转数快、 PayMe、 网上银行、缴费零或者柜员机直接存入教会的银行户口。提提大家，记得将你们的姓名、奉献类别透过 WhatsApp
或者息怒通知我们，电话是5380-7272，详情请大家参阅教会的网页。